大家好，今天我们工作的车是07年大众帕萨特，它有一个问题就是经常会亮油灯，而且会报警。当你开车的时候把你吓一跳，不知道怎么回事。看一下，停车，发动机关闭，发动机。这个时候如果你第一次见到，不知道什么回事，很害怕，你可以把车停到路边，检查油位。如果油位正常，那是可能是什么情况发生的？有可能是 oil pump 不工作了，不产生油压，或者是 oil pressure sensor fail。有的可能说是 PVC valve 正常不工作导致。我们今天就来看一看这个车怎么回事。我连上 Scan Tool 看有什么 code。前2天天气很冷，经常出现 P1545 Throttle Valve Control System Malfunction No Limit Not Reached P0016 Crankshaft Position Camshaft Position Correction Bank 1 Sensor A Impel Single P0035 Turbocharge Bypass Valve Control Circle Higher。 这个是 weird code， 我把它直接删掉吧。现在你看正常 idle， 油灯又没了，再加点油。油灯又亮了，说明 pump 是转的，发动机 pump 转产生 oil flow， 产生油的流动。但是什么产生油压呢？ clearance 就是部件与部件间的阻力，就是阻力产生油压。如果阻力过大 ，clearance 过大，像crankshaft 的 main bearing clearance 过大，导致压力变小，会导致这种情况。我们今天我也不知道从何方下手，哪个地方下手。我看见车上有很多oil里面很多 snag， 我就把它准备做一个 flash engine and oil change， 是有没有什么变化。如果没有变化，我们再看看还有什么办法。希望不是 oil pump 的问题，谢谢。打开发动机盖，发现里面有很多水分、水蒸气跟 milk 的混合物，像 milkshake。天冷的时候，这个东西就是结成冰，在上面一层全是。这个可能导致发动机里面的 snag 导致堵塞了油压，导致发动机 oil lights on。发动机油压偏低，第一反应是检查油标尺是不是有油。如果有油的话，你就要考虑是不是有其他问题导致的，这是最重要的一步，确定发动机有油。你看我的发动机里面好多 milkshake， 然后一直 melt。我们把这个加进去。全部加进去，然后关上，让发动机运行15分钟，然后把油换掉。我把 oil filter 装上，新的 oil filter， 然后这个是用36厘米的 socket 把它拧下来。cap 把它一下拧下来，然后里面有个 O-ring inside， 要更换的，不然会 leak。然后这个是 drain plug，
19 drain plug， 把它卸下来。我要把它油尽量滴完，因为我加了 flashing， 我不希望有 flashing 在里面。可能我的 engine light oil light on， 可能就是因为那边漏油吧。看，就是因为这一片是 engine cooling。engine oil coolant leaking。好了，我们换完油了，我们把车启动看一下怎么样。这车怎么抖啊？这车抖不对劲啊！我看看怎么回事，是不是加的拉芯不对？哦，这 cap 没拨的 ，cap 没有放上。这是德系车跟日系车的区别 ，cap 如果不放上就会抖，这个拿出来也会抖。See， there some vacuum， 装回去 ，now normal。还有 some vacuum PVC 说明 PVC 是工作的。我们来试试踩油门，看它有没有什么反应。Let's come on！ 这车已经开了216000了，5000转，4000转，我不敢开太快了。5000转，诶，好嘞。油灯没亮了，希望它不要再亮起来了。看看这里还漏油吗？还滴油吗？Not too bad。好，谢谢观看我的 video， 希望对您有所帮助。